他们对一些性别平等，他们已经是内化到他的日常生活里头了。所以如果我能够把欧美的这样子的一个风气跟他们的一个日常行为能够带进我国来，我觉得这个是有助于我国在性别平等上面更进一步的一个进化。至于有什么方式可以让我国的性别平等可以越进步，我倒觉得这是一个倡议的活动。倡议的活动就是很多的政策，很多的行为是落实在日常的行为上面，所以如果有什么可以帮助我们，倒是觉得欧美的这些团体呢，尤其这些像要倡议这些性平的一个团体，其实可以常常办一些活动，可以常常跟我们交流，因为透过言行当中的一个行为，那才是潜移默化的一个改变。所以大概利用倡议的过程当中，那多多的接触，请他们来到我们的国家里头来做这样的一个演讲倡议，以及再来就是说示范亚洲跟欧美之间对性别之间的一些看法，这个可能是欧美对于我国的一个性平的一个最大的一个帮忙跟帮助。